规格继续升高。今晚青岛男篮和浙江男篮的比赛中， NBA 国际球员运营主管尤金帕克现身浙江男篮的主场观看杨汉森的比赛。对于杨汉森来说，他的关注度越来越高，球迷对他的期待也是越来越高。而这场比赛有意思的是，风头被对面的于家豪给抢过去了。杨汉森因为受到犯规的困扰，第三节一上来就被于家豪造了两个犯规，吃到了自己的第五次犯规。刘伟伟知道不得不将杨汉森换下场休息，而于家豪就有了在场上表现的机会。此役于家豪出场36分钟，投篮13中7，罚球6中5，得到19分、15个篮板、6个助攻、1个抢断、3个封盖。而杨汉森呢，受到犯规困扰，出战31分钟，投篮11中4，罚球4中2，得到10分、11个篮板、3个助攻、1个盖帽。于家豪今天打出了杨汉森般的数据，不知道场边的 NBA 国际球员主管尤金帕克会怎么想。我是来看杨汉森的，没想到中国这边的人才这么多。于家豪这个小伙子也不错呀，虽然大杨汉森2岁，今年20岁，但也很有潜力啊，其实也挺好的。杨汉森本场比赛虽然受到犯规困扰，但也算是发挥出了自己的技术水平，得到十分的同时呢，也有11个篮板和3个助攻、1个封盖这样的数据，也算是牺牲自己给了于家豪被 NBA 球探看到的机会。希望假以时日，于家豪、杨汉森都能够去到 NBA， 因为这两位球员都有着惊人的静态天赋，我们太期待下一个出现在 NBA 的中国球员了。祝福杨汉森和于家豪，也期待我们中国男篮拥有更多的于家豪和杨汉森。